你好，要买什么？我要买苹果，多少钱一斤？10块一斤，我要2斤。还要别的吗？不用了，谢谢。一共20块。给您20块。好的，谢谢，再见，欢迎下次再来。今天我想给我的朋友买一些水果，买这种大一点的橙子吧。这种橙子甜吗？非常甜，不甜不要钱。多少钱一斤？15块一斤。有点贵，便宜一点吧，我要2斤。2斤多一点，33块，你给30块吧。给您30，谢谢。